十七题，哎，这怎么会开始就第一步了？我选择适当的载体，有关于载体的叙述何等正确？所以这题就问载体了。我们一看，载体一定是抽自细菌的 DNA， 是不是一定是细菌 DNA 呢 ？No， 还有病毒的 DNA。哦，病毒也是常用的载体，所以病毒它经过病毒感染，可以把外源就是的目标基因送到寄主体内。所以载体有两个常见的，一个是细菌的子体 DNA， 另外一个是病毒 DNA。好，所以 A 就少了病毒。B 选项，噬菌体可做载体吗？可以，因为噬菌体就是病毒。这个噬菌体的噬不是吃的意思，是感染细菌的意思。所以噬菌体就是细菌病毒，专门感染细菌的病毒。好， B 是对的。那没人问 C 是正确描述。D 选项，载体进入细菌体内，细菌可复制，只复制选取的 DNA， 这什么意思呢？我说明一下，这是一个子体，这边是我的目标基因，目标基因 target 菌，目标基因。好，我现在呢植入到细菌体内了，这个子体要复制，它只复制我的目标基因吗？变多？当然不是，是全部的子体都复制吧。所以它不是只复制选取的 DNA， 不，整个子体都要复制，是来合理，因为细菌又不知道哪一段基因是重要的，就整个子体都要复制。好，所以出错了。好，载体可随着细菌的复制而跟着复制是对的，细菌分裂的时候，载体会跟这个子体会跟着复制而分到不同的子细胞里面。好，所以这个载体这个子体在细菌体内可复制、可转录、可转移，就跟它的染色体 DNA 一样。好，所以这里答案是 B、C、E。 好，实体到这里。